我吓一跳，我知道的时候，我为了把护照拿出来，然后我的拉链就没拉，还好我两个钱包没有掉，不知道20000块，哇！嗯，我手机怪怪的。嗯，我手机宕了吗？嗯，我今天连通。我今天手机叫不醒。不会一趴症状出现了吗？那个刚刚在店里还有60几%啊。然后突然间变一趴。充电才叫醒。好了。重开。自动开了。对啊，刚刚还有听到讯息，所以我想说看一下，然后但是它这个 home 已经没反应了，好热哦，好吧，走，嗯，你要不要？你要不要贴手机暖暖包？不要，我觉得那好烫，它第一次这样而已，不知道怎么了，好热哦，后脑勺热。怎么走？坐这个啊。广州啦。那就拿着去坐的那种，对。在哪？拿着去坐的那种。去雪拍一拍。有，但是站着吃。Thank you.
有做过，不是浪爸啦，就叫什么浪，就是每个人都去的啊。哪个啊？苗场。对，苗场那边啊，五龙那一条也是啊。五龙不在苗场，不是五龙，就他的缆车。龙缆车没有，龙缆不是。龙缆是面对面。没有啊，龙缆是这样啊。不是。面对面，因为我们一直在聊。我们住的都是苗场。刚刚我看
到一条切的红线，所以早就已经超过了。前面还很大一段路哎，所以我们都还没到吗？没有，我不清楚。就树林，很大片树林啊。两点多度。
while we could. We need to make a good plan so that everybody has the same thing. Ay, oh, yeah.这里是中级上级哦，我们可以吗？可以啊。上不去了，所以这边就到这里。对啊，是风太大吗？也不知道。它的地形是有点旁边是翘起来的，就是回山会往后路嘛。它应该是。有些地方有馒头，有些地方没馒头。闪，左边吧，右边好像比较多。我都下来方向。自己看清楚。真的没馒头啊？对啊，这边是松卷吧？沿着最右边啊，这边看起来很多人刮过。还是有哦。不大。浅浅的 OK 啊，不过跳一跳一下，然后我现在撑得住，但是越跳越快，都一直跳，一直跳，一直跳。拜拜。没有没有，我们应该是滑另外一半边吧，不是这半边。哦。对啊。那有标红线，一半黑一半红。哦。这正下应该是黑。嗯，很跳。对。没吃比较好。嗯，对啊。但你喜欢刺激啊，还是你不喜欢馒头？我不喜欢馒头啊，我只是觉得哦有 view 看一下，可是我觉得每次有很多刺激，也
不是地形啦，就是滑得舒服的行。对啊，这好深哦、喔。我现在准备下，今天滑得舒服一点，休息膝盖。嗯，上面没挂、啊，然后最上面那个有没有？所以那人是走上去的、啊。哪里有人走？哦，不是走上去，那边就是缆车啊。哦，不是啊，我们的车到门上面的，那是。拍照。对啊，拍照。然后人家在平台上看，我们上来看。哦，背后不错。很棒啊！好多山哦，今天全部都粉红色。因为我的面镜是粉红色。一直在粉红。好像红色是那一天，右边那个。看起来不错啊。不然下去再接这一个，然后再滑一次。它有个 S 型绕过去，再绕回去。对，靠出去。我先绕左边，然后等一下再坐右边，可以吗？没有，我们会转弯，我们到那里会转弯。哪里、啊？转左边。对对，走左边的路。啊？哪？它会靠过去一下，然后再转回来。那边都平的。现在觉得很平了吧？对不对？等一下上去看地图就知道了，他会指一边是什么，一边是什么。这里有办过奥运哈。对啊，跳台跳台。那你看 ，Olympic 的标志。哪里啊？山上右边那个房子。哦。Olympic。哦，冷。Need to warm up。这不是要给你滑的、啊。哦，结果它上面还有个餐厅呢。刚上面的餐厅很贵，要3200，你看看。真的，第一个我们坐上去的高的车旁边的餐厅，要3240块，贵死。
旁边的又是什么？四八四七还是什么东西的吗？五龙吧。哦，五龙吗？五龙跟四七是合在一起。挤满了人的那一个。这是也是凹凸不平啊。我说是耶。一点点。那就看比较缓的。这个就是真的可以用，真的可以用我说的那个抽完头的那个用法。这个你看比较缓对不对？越上面越缓，就是渐进。好了。顶了哎，顶了哎，吼！山顶了，我们到山顶了。男子滑降十大者起点，哪个？1965奥运的。从这里开始往下冲。1998。这头有点痛，不能要戴帽。你有戴哦，你干嘛不戴起来？没有，刚不冷，现在会冷。你要不要用杰给你新的那面罩加头帽子？我先把毛毛放进去。我没有到你戴在身上啦，我说明天啦。没有啊，这上下温度差、啊。那个 check 是要 check 什么啊？ check 呢？他们自己去爬 Bay Country 的，检查一下自己的那个救命搜索器有没有打开。他提醒你检查，你总不能摔了才打开吧？被埋的时候才打开。哇，很差不下去，好硬哦、喔。刚好戴帽子，现在没有风。我去前面一点哦、喔。你去啊，我先戴好帽子再去。
麦莲塔。好可怕、哦！他们就这样冲过去，是要去哪里啊？一二三，要不要横的、啊？一二三，好，一二三。好、哦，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自己换动作，一二三，来不及，要不要？我帮你拍啊，去吧。环景可以环到整圈吧？可以，但是看不是很出来哎。你要不要过来吗？先等一下，一个人。啊，一个人啊、哦。它上面写什么？外联塔。不要退多远。人像啊。受伤了。Thank you。但是我就觉得怎么还啊，看不出是什么东西耶。你等我啦，你就挡我前面，等我一下。走开哦，走开，默默走开，再走开一点，到我旁边来。就是不肯动啊你。不知道，我觉得环境很丑哎、欸，因为很黑吗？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环境很丑。不知道。因为拍起来黑黑的。没关系啊，那就随便拍吧。好，那你帮我扔下。嗯。在前面，多远？他去那一面拍吗？要不要去那一面拍？那一面。不行。不知道为什么我拍起来灰灰一片，不好看，不知道为什么。要大太阳吧。这边下去一半的时候也可以拍到那边吧。那我们现在先到这个缆车下面。这个缆车下面。然后去那个餐厅尿尿。你没尿吗？没有，因为他换鞋。哈？他换鞋。哈，所以你就不要换了，那么麻烦。我们看我们现在在这里嘛。对，就是直下。我们是一只鹰吗？直下转个弯。对，然后有地方转个弯，然后再勾缆车的另外一边下去。嗯，接着就可以一直靠边边滑。你哎、欸，我们是坐，不是啊？你要这个缆车还是下面的缆车上来啊？都可以啊。怎么上来？你要到一之二还是二之二？我这样问你好了。我要到一之三啊。你要到一之三？不是一之三，他我们要走红线啊，不要走中间啊。啊，我就问你，你要到一之二还是二之二？你说要干嘛？尿尿吗？不是，你要坐的车是一之二的还是二之二上车的？你听得懂我在说什么吗？你要再坐一次这个，还是你要坐到下面这个二之二坐上来？就我没有要上来啊。没有要上来，听不懂。你到底要上来？好，你到底要滑哪里？就一直滑下去啦。滑下去了。现在在一之一啦。对啊，现在一之一啊，所以我以为你还想要再滑一下上半截啊。没有啊，我没有要啊。就一直下去了。对啊，一直下去啊，一直下去，
我们就累死了嘛。再看看啊。就先上来一下，再下去啊。啊？要先上来哦，也可以啊。我就不知道啊，你们到底要怎样？我随便啊。嗯，所以你刚刚跟我讲你要怎么样啊，我也不知道你要怎么样啊。我就说一直滑下去而已啊。那就是一直滑下去。我以为你是中间就想要上，又上这个短的，再坐一下。我没有。再坐一次哦，他的意思是没有，要吗？他的意思是没有，不要，那就下去喽。对啊，就下去就好了。哦，你想放屁？你就放啊，这空间那么大，随便你放。好了，我踩你前面走。这是冰块耶，把它丢到旁边好了，把它丢到旁边。好像有点缓耶，为什么？我怎么滑这么慢啊？全景里面可以有你，好，等一下啊。好，我也不拍啊。这里冰有一点硬欸，你会觉得？哦，你是要下去了吗？是要往那边去的，对。嗯。是要拐弯吗？你这样很靠柱子哎，你不是这吧？
你在想什么啊？你要不要再看一次地图啊？还没到要转弯的地方吧？你要不要再看一次地图吗？很不平哎、欸，我们走错路了吗？我觉得应该是靠那边的。真的、喔？那怎么办？我们可以上过去啊。我现在可以上一直过去。你说斜切吗？但是我动不太了哎、欸。这已经是要横着走的路了吗？为什么又这么高啊？啊？你可以先转那边比较好。嗯，在前进。哦，这边比较少，应该比较危险。哦，为什么这里也是馒头山啊？哦。走错路吗？我看一下，我们有走错路吗？没有错啊。对啊，就还没到缆车站呢、啊。跑什么？不下去吗？
我操！哎呦！哎呦！哎呦！哎！一脚一脚！哎脚！哎脚！哎脚！这怎么那么难下？我不要上来了。哪边比较缓啊？好像左边呢、欸。哎，啊，好累哦。哎呦。我休息一下，
这右边，再切到这左边就好了。好累啊！对啊，是啊。太累了，怎么办？我不喜欢八方哎。对啊。我要下去了。我看地图，等等。这跟他讲一声吗？你用具体跟他说一声。我每次弄一个这个就快把我累死了。哦，这只是红色哎、欸，我不行了。八方的红色我都不行。哦，我觉得我们是走到了黑色下来啦。没有，上面有画黑的吗？没有，它就是其实是刚走一半，它要你切得很旁边。然后其实我们直的下来就是没有缆车站吗？没有啊，一点点，这不是缆车站吗？它的贴它边边一点点是黑色啊。我们现在应该在转弯上面了。我们不是转弯上面啊，你搞错了。搞错了吗？我们在转弯上吗？一之二的旁边，所以我们下了一段黑线。嗯。然后他走缆车站的右，他走缆车站的右边是超上级哦。他走缆车站的右边是超上级。对啊。你跟他讲，他是超上级。我们要走，那我们要走缆车站的右边，会再切过去，才会到兔坪。你现在走的那条好像是黑线啊，超上级。他有没有听到？我觉得他没有听到。我传不出去。传不出去，好了，现在有了。等我一下。我还在连网路。我传讯息了。站的左边吗？对啊。我的看似有船欸，我这边信号，我看一下，我正在连线。
叫句哦，呼叫句哦。你这有听到吗？有吗？没有。你现在在超上级。我没有网路，你有网路。诶、欸。你跟他讲，他要走超上级 ，OK， 我在下面会。超上级，你有看到吗？它旁边有红的、啊。没有，红的在这边。它旁边确实有红的啦。能懂？但是图怎么画？它原本就看那条啊，所以我才到这边去啊。没有，它看的是这条。不是。缆车站的左边、啊。哦。嗯。你口袋没有放东西齁、啊、你拉链开着、哦、右边口袋、啊啊、嗯那你等一下去哪边就是红色的路触屏什么一路往下滑吧触屏左边好像 也有一条路。我觉得今天去哪里都这样的雪，而且刚切过去那边超 IC 的，啊、没雪没卡。啊，好危险哦！
刚刚就是，所以我们现在这边，你如果要切，就切到这里来了。不是不是不是，我们 是、啊、我们是这一个绕过缆车站，会从缆车站宽下去，然后很黄的一路往下。我们现在如果要去这个，就我刚走的那个，你说超上级是不是？我们现在在这个缆车的头，哎、欸。对呀、啊。你看错啦，我们是那个凹下去这个地方，我们现在要走的是这个红色绕过去，然后从缆车下穿过去，就会到这红色了。哦，知道。你看头看得懂，要绕一个凹，凹然后穿过缆车下，然后到右边。好、哦。现在下去的右边，然后你刚刚也要去走的是，你看缆车站出来黑的，看到没有？黑的。黑的。还好、啊。OK 啊。你可以下。来，等下哪边集合？集合了、哦、对啊，如果走散的话，走散的话先一路用号码21、22的样子，还有一种下面第一个真是不是吧，我看接一下是21，是一个缆车站的头嘛，到站是一个缆车的到站，我们接下来啊会连续走1-1、1-2、1-3、2-22-1、2-3、1-4、1-3、2-1、1-4，对，最右边那条线就对了。你是今天不打算再上来了吗？我是说 不打算，不是最高，我是说不打算。哦，那你要今天要休息。好，那你要约，那你就讲一个点，我们跟他约在那个地方。是啊，嗯，我是怕走散啊。好，那就你要不要地图？反正我们最右边滑到底的话，理论上会到一号明目山龟点。啊？最下面明目山龟点。你龟点？那基亚马啦？最下面最右边。那基亚马吗？对啊，那基亚马一二三，亚基亚马二三。一号。这是坐车。那基亚马二吗？你可不可以看地图啊？第二佩尔旁边，第三。过来一点好不好？我们这样喊来喊去，每个两个讲的都不一样的东西。你只要看你那个，这给你看啊。因为你的日文版的跟我的英文的又不一样啊。啊，数字是一样的啊。对啊。一号啊。绿色一号。绿色一号、啊。那是公车站吧？你说那没有那个就是那就是缆车站啊。一、哦、号啊。就一号，绿色一号。可以过来一点吗？这应该摔不下去。就绿色一号。这个吗？对啊，就是一号，我一直讲一号，绿色的一号。对啊，好，反正就是一直靠右边滑。好，然后全都是红线。不会都是馒头吧？嗯，好累哦。努力啊。嗯，不喜欢这里。八方的名产是馒头。我觉得他连这边都还蛮。八方要好滑，就是早上来滑，下午就收工了，因为下午据说都被刮出来了。对啊，因为我觉得那个都是刮出来的。哎呦，这很窄是不是？所以大家都这样下去。我很害怕，好不好？我也很害怕，怕刹不了车。对，你们刚刚那都下来了，现在我没看我摔了几百次了吗？没有啊，你没有几次啊。昨天好很多。对啊，这个比较浅啊。之后今天好，那我昨天都特降了，昨天完全没有滑到啊。我不懂，要等这些人先走了，我们再走好了。好像路没有很宽。我也怕撞到人家，就不好意思了。
真的都冰耶、欸，毛毛，都硬的、欸。好、哦。卡到你上面了，没有啊，很难滑，对不对？都冰冰的。我要升上去
现实。他不是要转弯了吗？我这样子一路高高的滑过来。的滑过来了，这边还好哎，好漂亮哦！这边，那这里啊，这里怎样？就刚好这里拍个几张这样。哦，好酸哦，白马好累。我觉得反正这一段比较好滑。你说你有滑黑的这一段？刚那里太窄了。没有那个黑的，其实我们转弯过得去，但是我们觉得这里太难，因为他写超上级，靠靠腰，好硬哦。雪不多啊，所以我不知道。哦，休息一下，好累哦。对啊，饿死了。我都看你们一堆人卡在下面。然后我滑很高，你们看我滑超高，然后我这两个都很高，高的，因为那样很轻松哎，别人在侧降，我不用侧降，我还是一路前进，啊、前进，前进。你没有看到我是前进下来，我不是侧降下来的，我是没有，那是类似侧降、哦、好热，类似很滑，然后你那个练久了刹车也会变强。好热哦，妈，我的流，我的这一把好热，哇，拉下来，哇，很漂亮啊。我们去逛街好了，今天来逛街，是有这样打算？你也想休息哦？很想逛街，就觉得滑，我今天第五天的，对。是啊。今天那么雪，直接不跑。那明天会好吗？肯定就会好。哦，累哦。车子最早是几点？都有。都有半小时班。最早八点 是？回去的。回去每半小时都有。随便几点啊？啊，你说现在几点了、啊？随便几点都有车哦，半个小时一班。哦，我以为他回去不会那么早啊，大家都不止滑。都有啊，现在下午两点二十。好热啊！回去 check in 一下，然后出来。现在几点？现在两点多而已吧。嗯，两点半了，快。两点二十。回去 check in 刚好啊。嗯。然后就换了裤子什么的。嗯。白马好可怕哦，不，八方尾根好可怕哦，烦欸，心理障碍。我觉得现在应该是那个刚刚前的应该是顶得过，但是我太紧张，我就会坐下去。对啊，就是每要下一个弯就是要心跳120，心跳自己坐下去啊。啊，我就怕没，啊，还有 iPhone 拍，人家强啊。莫也不坐着休息一下吗？刚脚那么酸。甩啊！我不懂你们那个甩到底是对还是不对。看你要做什么。我们三个都很累。我是来这里被馒头吓的，好烦哦。不会，之后你就成长了。我在那个位置也是。连那个只会落叶飘也就去馒头，然后就觉得啊吓死人，就觉得好玩。我没有你那么勇敢啊，我没有你那么勇敢，我本来就比较胆小。没有啊，可是我觉得那个就是经历过，你就会觉得还好。我也在休息呢。他超累的，他我觉得。啊，来吃点心啊。没带啊，我带哦，我今天没带。你要不要？你要吃啊？不要。你吃啊。莫，你有带我的吗？没有。你带几个？一个啊，你要不要？没关系，其实我没有饿。我没有要吃啊。我只是要消耗它，把它吃光了。对啊。那每天都被逼吃。
对啊，你很好吃啊，我怎么不吃？很好吃啊，我没有说不好吃、啊。水的，就没有想吃。然后加冰啊，扎死了。糖粉，糖粉。贵啊。到这里才十六。那盐月是难的还是简单的、啊？盐月不难啊，而且据说滑板的比较多。板？滑板？什么叫滑板？滑雪板的比较多。啊，是哦。三冰好好吃哦。来，那我来跟我同事两个。滑雪的 couple 挨一下，说八方尾根好要命。吃一口嘛？不要，我要来传讯息。小丽要不要吃？对啊。那我休息一下。好像开这个风有点凉，对啊，有点凉啊。好，拉一半好了。嗯，要走吗？还没，我在传讯息。没有讯号。出来了，有没有蓝天？没有，没有。不是黑色的吗？黑老鹰啊，老鹰不是咖啡的吗？黑老鹰。嗯。好厉害。哦，剩35了，看要怎么丢。剩35%，你有拍全景哦？我没有啊，你没有拍哦？拍的不是很好，我有拍，但是我觉得也会有缺黑洞。这样做的休息不错。对啊，体力太累了。这样帮我拍一张。嗯。
人像吗？没有太好人像哦，但后面有柱子哎，你的后面就是一根柱子。好。啊、哦，太阳。太阳不行，人像没有办法太阳。那再一张不用人像的太阳。哦。太阳哦，没办法哎。好呀，哈。有太阳的光啊，你看看，我不知道你要不要这样。没有太阳啊。你在旁边，太阳右上角的光，我也不敢直接拍太阳啊，相机不能直接拍太阳会坏掉，是吗？是他以前跟我讲，你跟我讲的吧？有一次我问他干嘛，然后你就讲说不要动，你会把相机弄坏。不是我吧？他啦，他啦。起不来。哎，这上不上？下不下？哎呦喂，哎呦，很弱的三个人。不过我觉得脚酸倒是还好。我是脚很酸。就是你等下用力的时候就酸，就觉得哦。为什么？脚很酸。哎呦喂呀！哎呦喂呀！不知道为什么转不了，然后就觉得不摔不行。很想躺在这边休息。我要不要帮你拍一张？每次就摔得很难看。对啊，那你再难看一点。不要的。哎就卡住了。我好想再拍一张。起不来。起不来啊，就起不来。对呀、啊，我的那个弹开了，哎，第一个扣包是开的。滑哪边啊？好吗？怎么觉得下面也是馒头啊？是啊。好烦哦，这里。就边边转弯，然后切很远，到边边转弯。哦，好。雪有点多哎，莫要去哪里呀、啊？
现在太左边了，我不敢转。戳到你啦，你过去一点。好。好。很奇怪的地方，酸酸的，因为都抬腿吧。
到，但是也吓得好辛苦，而且我觉得我拉到一条很奇怪的地方。右边是馒头区，左边不是馒头区。没有，左边是观光馒头。嗯。左边就是红线。嗯。那没有啊，我说不好他进哪个厕所。好了，就一直靠右滑，都是直直的红线。好。哎呀。还好啦，我觉得这都算还好。看一看还好，现在人家没这个没那么怕了。就是你就让膝盖这样抖一抖一抖。有，我有。好。所以等他上厕所是不是？脚好像受伤了，是哦，嗯，就转不太了板子。我拉个筋，就是很少用到的那一条筋，平常不是酸那个。这里看非常简单。你要跟我滑是？对啊，所以我可以跟你滑。好，放轻松。好，走了吗？你看，我都站不稳了。走了吗？
到。哎，几张呢？好热，还有好热。开始开风洞。我刚刚现在比较不缓的地方，我练习用馒头转弯。嗯。就是跳起来那一瞬间转弯。嗯。好像习惯一点。开动。刚刚觉得坐着冷，现在很热。你鼻子遮好，你都在外面。鼻子啊？你鼻子整个在外面。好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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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热。我看我刚刚滑四天以后，我就会。可以滑小馒头了，受不了。好，又是另外一个训练胆量的机会，对不对？只练下面这一段，下面三个而已。你试着从馒头顶上过去。我都没有在选的啊。对，你就碾过去啊。对，我都是用碾的。对啊。我没有在怕的，这么小，怕什么？哦，再休息一下，好酸哦。好热哦！不会也是馒头堆吧？也是哎，这里有病啊！这里有病啊！我那时候脚很酸哎，哈，爸爸有病吗？他有事吗？我回应一下，我回应一下。为什么？谁？你说我们已经到一之四了，如果是他的话，对，我们在一之四。好，我讲一下，我们已经到一之四了。一之四了，哎，吓我一跳，我以为你是滑下来的。没有。好了，这个你往这那边。右半边看起来还好啊。对啊，就是看起来还好，所以叫你去那边了。没有，我就是要滑右半边。左半边会摔下山，太危险。不会啦，好吧。哦，快热死了。有事吗？
丑哎、欸，要等我滑好看再帮我录嘛。啊？我觉得啊，也有亏那几天在梅池红线被跳跳的训练，不然第一先来就来这种，我真的会吓死。这个一点都不抖的吧？对啊，我是说跳。那天跳的程度很夸张。那天跳的程度，今天这个跳的还比较高嘞。对啊，所以已经还好了。来看我。好，没有还要吗？好，我要拍雪道，记录一下，要命了！哦，兔平哪里平啊？都是兔子啊，兔子把它跳啊！你要我录你吗？但我应该录不到。可以，你去石头那里开始。哦，好。几下？没有，没跳几下。我觉得要经过长途的训练，才有办法利用它转弯。嗯，然后跳起来那一下转就很顺。晚上我们来看影片吧。对啊，不然我在这里没有办法活下去。没有。哦，你是说看怎么样做馒头是吧？对啊，多看一点。你觉得我那天看个两分钟，我会哦。反正就是还是一样重心往前。那是赖梅华吗？哪一个啊？哎，是红裤子啊。要帮他录吗？可以啊，帮他录啊。你录还我录？你快一点啊，他都要下来了。完了，我手指按不开。是啊。都一推，马上推就录了。来不及。马上摔。摔了。老了，反正这里比较不陡，我都敢跳到离开地面了。我要三七二十一，没力气啊，没什么事，为什么要倒呢？为什么？Drama Queen， 干嘛要表演假摔？Drama Queen， 为什么要摔？什么都没有啊？对啊，很平哎。那你在干嘛？好累，
要去压馒头。这边比较陡一点。妈，那不是要坐下来休息一下？没有啦，哈，这里比较粗哦。接下来又那一段了。又是哦，哦，烦哎。这手边好像好一点。真的没意思。搞不清楚。每天这样一直跳，好累哦，都不能顺顺的让人家看风景吗？不过这里很广阔，你看，超广阔的。是是是。最左边离山边太近，我不想。这种我们下得去啦，跟刚差不多啊。是吗？跟刚差不多啊。走 ，Go！ 我先走，我看看。那你先走，我看你很累而已，很安全欸，但是很累，可以练跳跳，真的，跳跳转弯，休息吗？哈？不知道哎、欸，好像是录一路下去不是吗？对啊，一路下去，再帮我录一次。什么？好，那我先。往右边嘛。没有啦，一路下去。万一把地图拿出来看，应该是直的。刚直的，直走就对了。没录到，你要过来一点。有飞虎，有飞虎，这是一只虎啊。
左边了，我可能没有录到你耶，因为太暗了。做的好一点。你滑太左边了，我可能没有看到你。没关系啊。哎呦，大逆光！哦，好。我从镜头里看不出来哪个是你。OK 啊。后来才发。这多练几下，有的时候失去平衡，有的时候没有。哦，好热，好热。是我们挡到他。嗯，你可以下的话，你就可以下去。我拍张啊。我要拍一张照片啊！嗯，这个对我们来讲已经很有难度了，不是没有难度，已经可以下了，有难度。好，好，好，快到了。我来去看黄色招牌，一之五，像我看地图这样。一之五是要怎么走？你是说决定要不要冲，是不是？不是啊，也不知道走哪条路。虽然一直走右边，但是你看右边还有条路。一至五是分左右吗？看一下，我快热炸了。看一下，嘿，一至五走左边。对啦，我们走左边。对，走红色的就可以了。哦，那是红色的、哦。对对对对对。嗯，右边是林间道。好，好热哦。有一点，好超热的，完蛋了，我不想洗头。今天就真的是山顶下来，是不是一趟？我不想洗头，哎，每天都要洗头，好麻烦。好汗啊！抱歉。左边吧，你都要拍哦？不行啊，拍啊，我们就从那上面一路盘下来啦，我们吃掉了兔皮馒头。实在是有够累的。对啊，吃相很难看。看下一个。看不到路。好像很深呐、啊，莫，这边不对，这边很深，去后面，这边比较深，都一样啊，哪有这边比较深呐、啊？你去那边了。
还有滑不动啊，卡住。好热还那么远，好热哦。地图上写是那，地图写那条的。莫，你错边了。他知道了。好热。超热。我都拉链都拉开了，超热的。
下去就对了。嗯，要爬雪了。走吗？哦，就到了吗？拉开好爽哦！啊？对，拉开很爽。吹风啊，吹风。好，时间很好。我下去了吧？下去了。好，你要帮我录吗？我先下的意思，对不对？你要帮我录一段吗？看看今天怎么样。好啊，我下去了。好 ，iPhone 录。好，你看着我就好了。好。
姐摔倒。巴士。看到有没有？小木屋旁边有个巴士。那里哦。对啊，所以要直冲啊。这里就直冲啊。这里就直冲会摔倒吧？不会。但是你一定要往前弯腰弯够力啊。不行啊，我还是算了，用走的。小木屋旁边的白巴士哦。好、哦。死命的被人家打到了，啊，累死我了。站牌嘞？站牌我不知道，我再看一下。应该标的也不是很准，是在这个房子附近吧。Ski Scooter， 他只是停在那。啊，すみません。一番お二番のバスストップはどこ？バスストップはね、向こう。あ、あの緑、グリーンルーフ。あ、グリーンルーフ。あ、遅い。ロングウェイ、ありがとう。あ、我说是这样的，但是看不大出来啊。那巴士就回来这边。要讲，走路。好。继续。还有我冲那么远。啊，没关系。不知道啊，没有怪你啊。哎，对啊，我也没有说被，就是大家都不知道。对啊。啊？你喊什么？我们刚刚从那里冲过来的。对。冲错了。那就觉得冲力可惜，还冲过来。也搞不清有几点、啊、我刚看是单就够了哈，一趟就够了，累死了、嗯、明天应该元气会回来的，努力出汗啊，好累哦，好热，对面罩该拿掉，太热。还没到吗？我手酸了，你先走，我休息一下。我也用扛的，换用扛的啦。我也很累啊。哇、啊，好危险！我分开了，然后还掉下来，没有刮到自己的脸。用扛的比较好扛啊。
哇，整个变蓝天耶。去哪？在哪？真的？这里吗？37哦，这个也可以，这个是22哦，超过了吧？现在几分？一号、二号都有。对，那是22。24，车有来吗？你走比较快。车有来哦。好像哦。怎么没看到？哦，那就是等一下会来。二号是22。二十二是什么？22分。哎 ，Mont Sharp 哎，不是 Mont 哎，是吗？是哈。没有，那日文就只有。梦的下课，好热啊！对啊，好热。啊，好热，怎么办？这个都爆炸！这个都爆炸！来了，为什么？不是吧？是吗？不是。这个是二号，他会开过来呀。二号吗？二号，二号，对，二号进。他停了，好远哦，墨拿好了吗？不用，他懒得过来后面吧，好热。